好，欢迎你嚟到国际神召会，我哋好高兴大家可以一齐嚟敬拜。我系 Tim， 而家身处喺运动日现场，睇下几热闹。我哋想多谢每一位有份参与嘅义工，有邀请咗朋友嚟嘅，因为你嘅出席同投入，令到我哋一齐度过咗开心嘅一日。嚟紧礼拜四开始，我哋会一齐为香港禁食祷告，由4月11号开始3日禁食祷告，直至4月13号早上10点半会有全教会祷告会。到时教会所有嘅语言部都会聚集埋一齐为香港祷告，让我哋一齐寻求荣耀上帝。让佢嘅旨意喺我哋嘅生命、工作同埋喺香港成全。嚟紧5月，我哋会开办启发课程。如果你对于圣经或者基督教嘅信仰有咩大小问题，或者系对生命嘅意义有疑问，启发课程有一个轻松、开放、友善嘅环境，探讨以上问题嘅好地方。启发课程系适合任何人嘅，可以邀请你身边嘅信徒或者未信嘅朋友一齐参加啦。到时5月8号就会在 IC 台湾举行，为期8个星期，希望到时见到你和你的朋友一起出席。启发是一个好机会去分享好消息，和帮助其他人探索信仰，寻找生命的意义。在5月开始为期8个星期的启发课程，我们现在招募着台长和其他义工，你都可以来帮手的。你可以在我们的网站看回详情，电邮来报名，或者完了聚会后去自动check查询。在你的日历记下柴湾启发的日子，看你怎可以在这8个星期帮手，然后报名吧。下星期在第一场崇拜完了之后，我们会举行复活节探访，到时会去柴湾区内探访和祝福这一区的街坊，和他们分享耶稣的爱及真理。想参加的你就可以去自动出席查询，或者向你的天国小组组长报名吧。在我们开始敬拜和分享信息之前，想提提大家，教会不是单单一个崇拜聚会，我们是需要彼此认识和建立关系，因为我们不是孤单的。所以我们会鼓励每位弟兄姊妹都参加天国小组。如果你有兴趣组织又或者接待新的小组，我们会非常乐意在接待桌上为你提供信息。祝大家在来的这个礼拜充满祝福，下次见。Ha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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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!